说到《使命召唤》这个 IP， 相信绝大部分玩家第一时间都会把它跟高画质、电影级叙事以及各种大场面挂钩。但是在2004年，任天堂的第一款正式支持 3D 画面的掌机 NDS 发售时，动视也看到了掌机游戏的市场，于是他就像挤破了头一样，把《使命召唤》系列的4到7强行塞入了这部性能羸弱的掌机之中。当然，相信大家都清楚，即便是当时的性能怪兽 PSP， 都绝对不可能支撑起这些作品任意一部的移植。那么动视究竟是耍了什么小把戏，将这些3A 大作塞进了这台盒饭机中呢？可能有很多小伙伴已经在弹幕里回答了，没错，动视用了一种在现在已经销声匿迹的方法，他为 NDS 单独制作了与这几部作品对应的同名游戏。这个天才般的点子放到现在，肯定会被玩家们直呼骗钱。但是在当时，能在掌机上玩到这样等级的大作，可是想都不敢想的。那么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看这些为 NDS 量身打造的 COD 究竟是怎样的品质呢？要说判断一款游戏内容质量最粗略的方法，必然就是看它的容量以及画面了。相较于在当时几 G 甚至几十 G 的主机版 COD，NDS 的这几部使命召唤容量普遍不超过50M， 而在进入游戏后看的游戏的画面，如果不提前告知你这是 COD， 你可能根本不会往那方面去想。游戏整体虽然是 3D 的，但是有着究极无敌游戏性的画面，较为粗略的建模上贴图材质也非常糊。虽然在 NDS 游戏阵容中的表现算不上糟糕，但是以现在的眼光来看，实在是很难让人接受。不只是画面，游戏的帧数也不太理想。伴随着多个敌人与队友的出现， NDS 对这些游戏的运行却显然变得有些吃力了。同屏人数多起来以后，即便只是扔一颗手榴弹，都会有非常明显的卡顿。相信光是这2点便能劝退许多现在的玩家了。游戏的 NDS 上的适配做的还是相当不错的，虽然 NDS 的按键数量不多，也没有摇杆，但是由于双屏的设计，下屏可以用触摸屏承担许多按键以及摇杆的功能。在实际游戏里，无论是 NDS 左边的十字键还是右边的功能键，都被设置为了角色的移动，而视角转动则变成了触摸屏的功能，拖动触摸屏便能实现精确的视角转动。L 与 R 2个肩键都负责射击，而换枪、瞄准以及投掷物等功能也被安插在了触摸屏之中，只需在屏幕中点击对应按键便可以进行切换。可以说，这些 COD 都大量使用了 NDS 的特色功能，并且在硬件的融入上也都做得不错。不过放到现在来看，这样扭曲的按键布局要想上手，恐怕也要费上不少的功夫。不过 NDS 上的大部分游戏本就不太规矩，许多游戏都有自己独一套的操作体系。对于长期游玩 NDS 的玩家来说，克服操作的门槛应该算不上高。这些游戏的内容量也同样十分丰富，从有正常序号的作品再到独占的动员，每一部游戏中的人物、场景还有枪械都有改变，并且在每一部中都或多或少有些新的系统与内容。抛开 NDS 中基本无差的枪械手感以及交互系统，这些系列中除了4以外的作品都有着最多6人的本地与网络联机对战，在当时普遍为4人对战的时代，可以说是相当的抢眼。而在无与黑色行动中，甚至包含了使命召唤系列的精髓僵尸模式，并且也支持联机游玩。可以说，作为一款 NDS 游戏，这几部使命召唤的表现都达到了及格以上的水平。虽然与主机版同名，但是游戏的剧情内容和关卡配置都是完全新规。对于想要深入了解系列每一部游戏的铁粉来说，这几部作品到时候肯定是要试一下的。不过假如大家真的要体验，我还是更推荐大家使用模拟器进行游戏，毕竟游戏的实际表现实在是有些让人难以接受，频繁的掉帧会相当影响游戏的体验。总的来说， NDS 上的这几部 COD 有着官方给出的系列最低画质，并且游戏的帧数也无法保持稳定。但是作为在 NDS 中十分稀少的第一人称射击类游戏，本作丰富的武器库、全新的剧情和关卡流程，以及多样的模式玩法和联机系统，让它即便到了今天，也还是值得系列核心粉丝一试。对于 NDS 实际不错的操作适配，也能让经常回顾老游戏的 NDS 玩家快速上手。虽然放到今天，这些 NDS 上的老作品的画面确实是有些不堪入目，但是相信在曾经的某个时候，肯定有人对于这个小饭盒上运行的特制版 COD 爱不释手，就像现在的许多玩家第一次在某个平台上接触到这个系列那样。它带来的震撼与感动，也一定会成为玩家们的一段美好的回忆。好的，那么以上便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喜欢掌机游戏的话，就点个关注支持一下吧。那么本期视频也是点赞破100，下期视频就能快速更新哦。我是三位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